次闪电再婚，周艾巨俊夜后浪漫故事引发网友热议。目前小两口低调在台北享受新婚生活，而巨俊夜日前被刺青店曝光新刺青，在手臂上刺上爱妻的韩文名字拼音和台北经纬坐标，脖子上则是英文 Remember Together Forever， 都是向大 S 示爱。而大 S 也难得在深夜晒出近照，她素颜仅擦口红入镜，看起来气色相当好。身旁好友则夸她是人间版班杰明的奇幻旅程，根本越活越年轻。照片中可以看到大 S 与鞠俊晔穿着卡其色情侣装，不过最大的亮点是她锁骨上出现新刺青，甚至在胸前也有一个 K 英文字母，根本是呼应老公爱的告白。据了解，大 S 深夜曝光的近照，身旁的友人正是大 S 的经纪人，他透露当晚是与大 S 鞠俊晔聚餐，小两口的互动看上去很幸福，沟通时用英文与韩文夹杂。而大 S 锁骨上的新刺青和鞠俊晔一样，是两人24年前恋爱时都很喜欢的一首英文情歌，因为这首歌曲具有意义，所以选择在重逢之后把这首歌刺在彼此的身上。大 S 新婚后首度在社群媒体露出正面照，看起来完全沉浸在爱的滋润中啊。